自从我们发现了路边的那个鸟窝，每天晚上都会去进行监测。长什么样的？其实它很小。Oh, don't touch it. Just the bird's not happy. Sure. Look, birds chirping at us. 而且只能看10来秒，这是我们家鸟类学家的明文规定。超过时间，人肉摇臂就将自动下降，以不妨碍鸟妈妈们继续孵蛋。请为我们爱护小鸟的行为点赞。一般鸟儿18天出壳，所以昨天我们预判可以看到小鸟了。结果，果不其然，5个蛋中的3个已经顺利出壳了。他们要吃的，但我不是你们的妈妈。哦，这是鸟儿第1天。关注每天一报，更多北美新鲜趋势尽在每天一报。Looking for some food.